在今天的全国象棋甲级联赛上，溃马飞刀吕青老牌特大上场了，面对的对手呢是许文章，开局仙人之路。那老牌特大吕青足底炮双象连环，上边马红方两头蛇出车，红方跳鬼角马，黑方故宫炮，那红方上正马。这个棋呢不怕黑方吃炮，因为啊有马生根，黑方正马之后有可能出车，上马拍和分车，双象连环迅速出车，黑方进车过河，那红方提前横车给马生根，黑方补士不想让红方把车亮出来，那红方平炮对车，平车准备打马，红方上马，黑方吃兵，那红方形成霸王车，黑方进炮打兵，下一步棋打马，上马吃卒，平车随时捉炮，炮退一，第二一列啊，咱们发现红方可以平炮打车，你这车躲开呢啊，有可能去吃炮。那么这一手棋走出来之后，黑方先进车紧盯红马，那红方进车腰对，黑方呢只好对调，红方吃车，随时呢有可能吃炮，黑方吃马，红方吃炮，对子简化局面之后，黑方平炮牵制，那红方进车紧盯黑炮，黑方呢啊这里选择了一个退炮。经过赛后拆解发现，黑方这一手棋啊是本盘棋里边的一步软招。那么在如此局面下，作为黑方来说，最精准的还是应该选择平车啊，这个棋呢紧盯红方的马。那红方如果上象呢，黑方可以进炮打象啊，你下掉之后呢他就把马吃掉啊，这个棋走下去黑方呢完全可战。那么当时黑方选择了退炮，那红方双下连环之后，黑方平车紧盯红炮，对马隐形牵制，红方则送兵渡河，黑方不能下兵，否则红方要吃马，黑方冲三卒，那红方平炮打马，黑方呢只好退马，红方拱兵七车，假如黑方吃兵，红方上马之后打车，那黑方这里啊也只能说飞个象，那红方进炮打象，那下一步棋呢打象绝杀，你如果说上象呢，红方还有进炮的棋，这棋走下去可以说呢是红方几乎胜定。看实战，黑方进车雄河，红方平兵，那黑方跳马保卒，红方炮正中路，掩护中兵强行吃卒，黑方拱卒，红方上马紧盯黑卒，那黑方平车跟兵，那如果此时冲卒渡河呢，红方打掉，虽然说你这个车呢啊路子宽了一些，但是这卒呢还是丢了。那么实战，黑方平车，那红方打卒，黑方出将，这也是防止红方打卒之后呢啊打象绝杀啊白吃车，出将势在必行，红方依然打卒，那黑方也只好下掉，红方平车过来弃炮攻杀确实精妙。那下一步棋程压军，黑方只好把这个狮子给人家归还去，进车一将起将把马一吃，黑方上马随时登炮，炮躲开继续上马，那红方把马一吃，黑方把马一吃，红方平炮，将来可以进车牵制，黑方呢先双下连环，那红方补个士，黑方进车吃炮，红方进炮齐合，这里不能长捉也不能平车去捉炮，否则平炮打一枪，实在黑方飞下挡住，那红方退车随时吃象，黑方平车打算吃兵，红方要想赢棋啊还指望这个兵，当然这个棋直接吃象吃着炮也是完全可行，那黑方还得躲个炮，
家里红方最平兵啊，这个棋呢也是红方大占优势。那么实战红方直接平兵，黑方补士静炮打一枪，黑方静炮之后红方静车一枪，黑方只好退下，红方拱兵，那黑方炮正中路准备偷杀，红方出帅平车一枪，静帅平车吃兵，那红方把炮退回来之后，黑方老将归位，红方静车点一枪，黑方只好起将退车捉炮，黑方静炮兵领先，红方平兵，那黑方提前出将，红方平炮一枪啊，这个棋呢黑方不能选择落实啊，也不能选择电炮，如果这里选择电炮，红方呢就拱兵，那你这里再补士，那么红方可以平局中路啊，这棋也是红方啊几乎胜定。那么当时呢啊，他是选择了电车，那如果说选择落士呢，那红方平车一枪，黑方只能上士再平兵，这棋呢几乎是胜定的局面啊，这个黑方呢守不住。那么实战黑方电车，红方退车要捉炮，走到这里呢黑方就投资认输了，因为这个棋呢炮必丢啊，他下一步棋呢吃炮，你这个车呢不能吃车，那只能投资认输。这一盘棋啊就是这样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咱们下节视频啊会更加精彩，再见。